年亏1200亿，总负债达4.7万亿，北上广深也没能逃过。54个城市建地铁，只有5个能盈利。那为啥国家还在疯狂建设，甚至把地铁变成了258公里跨城线路了？表面上看地铁里人挤人，可背后却是实打实的烧钱运营，票务收入连零头都不够。毕竟地铁只要一运行，空调、电灯、员工工资样样都要花钱，运营成本居高不下。就拿电力来说，占到了运营成本的3-4成。北京地铁一年的电费就超40亿元人民币，而且一个地铁站最低有2个安检口，再加上站点的保洁、巡逻等工作人员，最起码需要10个人。北上广深的部分单线配置员工人数就达2000人以上，年均支出近6亿元。这还不说地铁列车的维护和检修费用，一年就损失了几十亿。地铁的车票钱根本无法覆盖这些成本，而且最核心的原因就是客流上不来。根据国家规定，拟建的地铁线路初期客运强度不得低于每公里0.7万人次，也就是说，一条30公里的地铁每天客流至少要在20万人次以上。虽然我国客流强度第一的深圳地铁每公里每天有1.5万人次，但我国那么多条地铁线路，真正能实现这样客流的少之又少，能达到国家标准的也只有1/3。不过最狠的还得是利息，北京地铁负债超4000亿，每年的利息就要149亿，比广州地铁全年利润还高，利滚利下来可不是一笔小数目。那为啥我国还在建地铁，甚至是258公里长的跨城地铁呢？可能有的人会说，地铁带着公益性质，它的诞生就是为了解决拥堵，方便市民出行，而不是为了商业回报。就像是城市的毛细血管，不能因为不赚钱就不供血，导致城市缺氧。但其实我国在背后还下了一盘大棋，像我们在买房置业时都比较看重交通，地铁就是最好的配套名片。根据研究表明，地铁3公里范围内每向外延伸1公里，住宅就会降价6%到9%。地铁通到哪儿的房产就更有价值，人口自然也会聚集，积累到一定的人口就会形成商业中心，经济也会更加繁荣。这比长远的经济账可比地铁票务的眼前小账重要得多。如今地铁的修建已然不再局限在城市内部，而是不断向外延伸，甚至能够跨城。就像广州那条连接了东莞、广州、佛山和肇庆的线路，全长258公里，日均客流量接近200万人次。很多人以为这是跨城地铁，其实严格来说它是城际铁路。之所以被叫做地铁，是和它的历史有关。在1997年1号线开通时，终点是西朗站，当时特意预留了高架桥，以便后来建设广佛城际铁路。然而珠三角城市化速度过快，不过10年时间，两地之间的郊区便已高楼林立，高架桥方案因此放弃，只能选择将城际轨道全部铺设在地下，采用随到随走、站站停靠的地铁运营模式，大家也就习惯叫它地铁了。